自2017年年底，央视一档节目中谈及中国潜艇技术又得了进步，新一款核潜艇即将交付。他的主要研究人马伟宁院士在接受采访时宣称，这款花费了5年时间研制出的新潜艇将采用无轴泵喷推进技术，但是在当时这条不起眼的消息并没有引起多少人的注意。近些年来，我国军事装备取得了长足进步，大家在谈论055型大驱，在讨论002号航母，对于这种一项技术的小小突破已经麻木到不想在意了。但是那些举世瞩目的新武器本来就是由一项项新技术堆砌而成的，没有如今的一小步，哪有未来的一大步。其实在之前，国外新一代的核潜艇都已经普遍应用了泵推技术，他们便以为中国落后了，但是爆出新消息后这才知道原来是中国领先的一小步。这项由马伟宁院士首创的无主轴泵推技术最大的优势就是在动力系统方面实现了全面推进。国外潜艇一直采用的都是机械驱动轴驱动泵喷推进系统，不仅有耦合震动的问题，占用的艇内空间还比较大，也影响内部的舱室布置。而中国的无轴泵喷推进技术则没有这一问题。首先，它取消了机械传动部分，由发电机直接带动旋转，这样一来就可以节约艇体空间，更能实现降噪的目的。要知道现在潜艇一直在追求噪音越小越好，我国的泵推进技术作为一项新降噪技术，能够实现约1/10的降噪效果，更可以提高航速和推进效率，让中国核潜艇成为真正的大洋黑洞，噪音降低1/10。虽然看似进步微小，但是中国潜艇之前的噪音水平是100分贝左右，降低1/10后就是90分贝左右，海洋噪音也差不多是90分贝。这就是说，中国新一款海洋武器基本实现了与环境融为一体，这是跨时代的一小步，也是为中国新一代潜艇做准备的一小步。中国确实在军事实力上和美国还有差距，但是我们已经度过了那段惨烈的驱逐史，综合国力获得了长足进步，那么我们也有理由相信中国会一点点把与发达国家的差距追平。约14亿国人共勉。如果喜欢本视频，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访问 TT News 点 XYZ 获取更多相关资讯。